你自己独创的吗？还是也不算，是有那个老师舞蹈老师教的。那其中你要说独创的话，是有一个不小心做错，那老师觉得可爱，他就把它加进去。是哪一个？哪一个？哪一段？最简单的多肉那个。做的啊、对，你去，因为他老师设定的那个动作太难哦。设定的是什么？要不要让我们看一下？设定的好像这样子的东西，那因为我做的那个韵律不是太好，对，节奏也不太好。然后来就好，那我换。他说你有没有一个更你觉得很舒服的？那我觉得这样子还蛮好，像一个疯子一样。对，结果我觉得这个招式得到的那个回响还比较大。怎么样？好看对不对？刚才那个就有黄金轮啊。那其实我想问黄金轮是，就是在你的部落格看到说你要去学习舞蹈嘛，是不是？对，我要去学舞蹈。啊，怎么样的舞蹈？跟谁学？怎样的舞蹈？其实就是回去台湾的时候，对，那我再回台湾会有一系列的那个新年特别节目。要学很多，好像要学三到四组舞蹈，就特别为这个新年节目。对对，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拭目以待。有什么动作可以示范一下的吗？还是示范一下？有一个，其中一个是这样。你要不要我帮你拿？那个应该懂吗？那还有一个，我还够很久没有做了，都忘了。要我帮你拿麦克风？这个不难吗 ？OK 吗？没有，还应该老师应该会加一些。对，加多一些动作这样。我还没学。OK， 回去的时候会学。对，所以就在这个新春晚会是能够看得到啦。对对对，在那些各大的一些台湾的综艺节目的一些新年特别节目应该会看得到。不过我看到了，我有点难过啦，因为我觉得说希望你不要学得太好，因为我很喜欢你是在很可爱的样子，很酷瘦的样子。我觉得您去放120个心。很难跳得好，非常好，所以下一张专辑还可以看到这样酷索的这个。对，下一张专辑就是可以挑战，就是说挑战多点舞蹈，说不定可以来一首舞曲。我没有真正的一首舞曲，那如果有机会，我还想挑战，每次一位挑战高音还蛮大家应该会觉得很新奇，对。因为高音 OK 了吗？来一个低音极限，低音极限，高低。去到哪里？我跟你今天就是可以很低，比平时还要再低。OK， 那其实金轮是在我们新加坡金曲奖得到优秀新闻奖，对。然后最近到北京又去领奖了，是不是？对，北京领一个蒙牛酸酸乳的最具挑战精神新人奖。最具挑战精神新人奖。对，是一个什么的奖项来的？就是一个奖项，一个星星啦。对啊 ，OK， 就是你是第二个，大家都一样。对，我是第二个被扳倒。OK， 第二个奖项，第二个被扳倒的。对对，还蛮，就是还蛮奇怪，就第二个。OK， 而且刚好我正在发第二张专辑哦。哇，对，2022嘛，新年刚好也在二月嘛。对。然后明天还有第二场的签唱会，对，明天有第二场，接下来要带第二首。对，第二首歌雷同。OK， 在第二首歌之前其实我们的黄靖伦呢，就是要跟大家一起来张大合照嘛。好，没有问题。所以可不可以这个时候呢，就请靖伦来到这边，然后呢，就是背对着大家请所有的粉丝就是聚集到我们中间的部分，好不好？然后呢，把这个靖伦的板子还是靖伦的这个 CD， 这个韩国的 ，Please come to the middle， we want to see you， all right？ 哎，台湾的朋友还没有让我们看到你的脸呢。来多一张了。